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是午餐时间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Supermax。Supermax 今天就出现了一个红 K，下跌大概是2到3%，我觉得是 OK 的哈，因为你看它已经是上涨了一轮，现在回来也是 OK 的呀。就像之前这边这样上去，这边也是要一轮的这个下跌，要洗洗它，最后又上去呀。现在它的红色 K 线呢，老实讲，还是维持在我这个支撑线的上面。这个支撑线主要是因为这一个筹码峰的最底价啊挖出来的呀，它也是维持在我这个 K 线里面的里面呀里面呢，所以还 OK 的，还我觉得是 OK 的，只要它没有跌破这个这条线大概是快2000，我觉得是还可以，还可以呀。当然，出现红色，我觉得怎样都好的，都是一个没有利的一个迹象。也就是说，它要突破这一个顶部呢，这条呢是这次不可以了啦，要等下一次了。就说它要回来，再等一个止跌回升的讯号。还有机会去突破这个，就好像之前这个这样子这样，这个回来这边啊，回来上去，要等一个类似的一个讯号，它才有机会再去突破这一个前高。OK，so 现在是要等下次了啦，这次就等要等等先。OK，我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，总体而言呢还是 OK 的。只要还没有跌破这条K 线的最低价是 OK 的，OK，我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大家。